我在手指头上咬了一口，然后，它是不小心啊，并不是说那个故意的，就小猫嘛玩起来没轻重。然后问了一下宠物医生，说还是去医院，咨询一下，看需不需要打狂犬疫苗。正好也替大家问一下，这种3个月内的小奶猫咬了之后要不要打疫苗，可以一块看一下。前两天是水灾嘛，但是一般水灾过后都是大旱。我的天呐，这两天超级热。我来到我们这儿的疾控中心，哎，天呐，希望医生告诉我说不用打啊。特别不容易感染上，但特别容易死亡。特别不容易感染上，特别容易死亡。这是它的特点。发病率特别低，但死亡率特别高，是这意思吧？好。就是大部分人都没事，但是一旦有事了，基本上都有事。那等我还是打吧。因为系统故障了，好在我今天是在前端看的。然后说后面这些就是要分1个月把它打完吧，现在就在这个接种门诊可以去打了。现在已经打完了啊，就是刚才医生跟我诊断的时候没有跟大家拍得很清楚，医生就说这是一种感染率巨低，但是死亡率极高，所以我不想赌那一个概率啊，因为就是一般情况下好事不会发生嘛，然后坏事就是有一种必发生的感觉，所以就勉强打了一下，还需要打4针，后面还有1个月的时间，1个月不能喝酒，然后不要吃辛辣的东西。祝我好运啊！应该是没事的，所以大家可以参考一下，如果在家里被自己家小奶猫咬到的话该怎么办。